今天特别邀请了我们庄启林庄教授，他呢，听说十几国语言呐，你到底看那个有什么语言呢？你告诉我一下。我们以热烈的掌声。还有各位新生的朋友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大家今天想听什么？啊？我说什么就听什么。真是台湾教育失败最好的例子。那个一个月前呢，公布啊，台湾有30多名的大学生读了科系以后，发现他的科系不是他要的。那我就问我的朋友说，假如你去百货公司买东西，买了一个2万多块的东西，自己不要的，你会去做事情吗？不会。那大学生进去里面读书要花多少钱？对呀、啊，那要不但花钱，不是花一个下午去买一个东西，这样花多少钱读这个系的？啊，读了又怎么样？不是他要的，这样的钱我们挣不到啊？为什么这样？为什么这样？这些事情，会危险，而且会把手伸出来，放在头上。我们今天来戴帽子，要来思考一下，是谁让他们对自己认识不清的？啊，父母亲对不对？啊，那人家当父母的，你对自己认识很清楚吗？也不会。所以父母亲对自己都认识不清，怎么可能让小孩子认识清楚呢？你们都认为你们对自己认识很清楚，对不对？我问你们，你们知道你们头脑开发了多少吗？3%, 1/3对不对？啊，那如果就看那么少的话，是不是可惜？谁看你们看那么少的？一个工厂的生产力只有没有用到30%，可惜的。那我多钱？竞争能不容易失败，对不对？那谁要负责任？经营者对不对？好，谁让你从老到回头5%？谁是你自己的经营者？他的经营者会这样，是不是因为经营者观念错误？所以这个错误的观念被谁所害？不要老是怪自己，总是在成长的过程有人被人家害吗？在学校里学什么？老师。在家里会学什么？父母亲。哦，这个不要再危害小孩。对呀、啊，因为你自己本身对自己又怎么样？不了解了。社会一直在进步啊，你的观念跟不上时代。要是你的观念跟不上时代，你就会落伍，就会被。各位把手伸出来，放在桌上思考一下，有没有可能你的观念已经落伍了？要是你的观念已经落伍了，第三个影响效果大不大？不大，第三个影响效果大，影响到此结束。我今天就要告诉你们，为什么长期以来你们第一影响的效果呢？不大，因为你们头脑里有太多落伍的观念。观念落伍的会危险，你就会被怎么样？各位柯达以前怎么讲？现在呢？破产。诺基亚以前怎么讲？现在呢？被并购。诺基亚这个东西，
要低调呀，啊！所以我今天带回来出来，你看问题哪里有重视？是叫什么？全息智商，这全世界是我第一个提出来的。我知道提到说，彼得·杜拉克都听过没有？彼得·杜拉克说，成长的停止了就是死亡的开始。请各位这句话好吗？好，这句话听过。柯达想不想成长？想。我知道。那皮尔想不想成长？怎么样？被并购了。红大店想不想成长？想。而且听见了，现在会不会成？对啊。因为成长比别人慢，所以我把它改过来，成长比别人慢就是死亡的开始。所以各位看一下隔壁，只要你隔壁有先听我们演讲，成长比你快，不准备。社会就是一直竞争啊！菲律宾国民所得曾经是我们的3.76倍，台湾现在国民所得是20000美金，如果是3.76倍的话，应该多少美金？该多少美金？75200美金。各位知道现在菲律宾国民所得多少吗？同学们。如果维持3.76亿的话，那是75500美金。现在不够了，只能啊，多少美金？比例应该，如果是原来是我们3.76亿，应该是75200美金吧？现在应该多现在多少美金呢？多少？7500美金，这么狠？剩下10分之一，这么狠？再少一点。我们还有四个，3750，更贵，再少一个，1850，2200美金。从我们的3.76倍到我们的9分之一，一来一回差40倍，几十年光阴。我们老一辈应该知道，以前台湾人是去菲律宾安排啊，那菲律宾人很有钱来台湾买东西，所以。贵宾贵客，所以我们老一辈都称菲律宾人叫礼送客，礼送到来的贵客，短短几十年不到，变成我们的9分之一，差十倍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他们整体的竞争力比我们强，他们的学习智商比我们强，国家的学习智商比我们强，所以竞争力比我们强，所以我们所得比我们高。可是台湾这几十年。学习智商比他们强，竞争力比他们强不起来，所以会怎么样下去？所以你强不强不是关键，关键看自己。你强不强跟谁竞争？全世界竞争，一定要看清楚一点。啊，韩国过去这几十年来，韩国是在我们后面，我们所得只有我们70%，大学生的薪水也只有我们的70%，短短7年，韩国我们所得都超过我们。大学生心里都差不多，为什么？因为这几年他们国家集体的学习智商比我们强，学得比我们快，能力比我们强，产品比我们有竞争力，就是很高。所以学习智商这么重要，对，很可惜，我们台湾大部分的人的观念不是停在，就停在那个时候不是学习智商的观念，停在。有观点，你在学校里面成绩好，那你为什么好？什么好？这个小孩子学校成绩好，大家问你他什么好？智商就什么丢？他成绩差就什么差？智商差对不对？所以当老师发现小孩子成绩不太好，就把妈妈找来给弟弟家发现了，你看看我现在做好。妈妈说为什么？是把成绩单拿出来，发现满家伙，我不及格，妈妈就把笔袋拿起来，我可怜，把我拍死，我把我妈妈气掉了。他们教育不再见，为什么再见？因为小孩子觉得不是老师应该给他，给他办。他妈妈也在怪爷爷，也在怪老师啊，老师有没有责任？没有责任啊，因为小孩子嘛，这个比较分差。各位把手拿出来，对，笔拿出来，
他是哪？十三岁。啊？会写。没有读书，叫别人帮你写。来，你拿出来。写一下。跟我一样，啊，你什么都能让我做，不做手术。为什么要请姑娘做手术？因为用右手写字已经怎么样？对，已经怎样？你发现不够了，对。哎，你们今天上课就知道你的观点不够，哎，对，左手写一下，右手写一下。I 去决定，接了吗？不做手明天再比，好像不用考虑。I 已经决定，接了没有？接了，又跟隔壁交换一下。交换一下，交换一下。跟隔壁交换一下，跟隔壁交换，帮你可以交换，交换一下。等写完，跟隔壁问情况交换，交换没有？加了没有？啊，这个没加一下，没有笔。啊，你的电脑没有？没有。来，来，你好厉害，你都会写了，一夕之间都会写了。把这些会写的。所以永远不要低估你自己的能力，对不对？哎，还写不错，那加了没有？那隔壁加了没有？加完了以后，帮隔壁写的 I E 决定上面打了啊，打上打多，打上打大一点呢？这是一个错误的观念，也作为错误观念，结果你们去把它当成怎么样？为什么我要做医生跟你们讲？你们厨房里面的太多的教育观念不足，你现在看，刚刚你们告诉我碰啊，看我干嘛？是啊，对不对？那代表什么？还有90%怎么样？如果每天如果还有90%怎么会是 IQ 好还是不好？每个人 IQ 都怎样？都很好。了解吧，所以你用户就知道很多还有90%没有开发，一方面又做过的接触怎么样，那就决定。而且你通常没有看过的材料，我就告诉你，爱迪决定是错误的。爱迪生产聪不聪明？爱迪生聪不聪明？可是他在读书的时候，老师问他是什么？当小孩子装。对，头上戴，放在头上。假如爱迪生的妈妈。相信老师的话，认为爱迪生是白痴，爱迪生就会成。爱迪生的妈妈以后相信老师的话，认为爱迪生是白痴。爱迪生的妈妈认为谁才是白痴？他说我儿子天才，被你们这些白痴的老师在继续教下去，不气馁吗？然后把他带回白痴的现场，开发一个学习游戏让爱迪生玩。爱迪生玩着玩着又学习起来，又兴趣，又能回答妈妈。这故事告诉你，为什么爱迪生的老师认为爱迪生的老师，因为爱迪生考试的成绩。那为什么考试的成绩不好，爱迪生就变成白痴？因为刚才也达到了，因为你成绩不好，所以就是不好。可是爱迪生的妈妈很清楚，我的小孩成绩不好，不是他的爱迪生不好，是你们老师的教学方法。不适合我的小孩子，就让他带回家，看看适合他小孩子学习的方法。爱迪生就变回答了妈妈家，妈妈到最后，他妈妈都说：“哎，黑是他命运，哦，打不出他的。”各位，海伦凯勒是个另外一个例子。海伦凯勒的心中比周海勒，他能够有
成就是当老师找到适合他的方法。所以今天告诉你，不是 IQ 决定，什么决定？教育。讲了半天还在说教育，这回答跟没回答都一样。怎么就决定？把它写下来。几个字而已，真是实在。是你的学习智商决定你的学习怎么样效果。十五年前，我是十二岁的，我已经是十二年岁月，我只会讲三年，现在讲十年。那我已经是十二年岁月，我也想学语言，怎么学不学的？我当年要做语言，我是不是没有语言的天分？就是我是不是没有语言的 IQ 吗？如果我要是有个错误的问题，我有没有今天？没有今天。今天我来演讲，你们，我要请你们这些演讲。那个里面更重要的观念，一旦你有这个重要的观念，这个重要会影响你，会影响你的前途，会影响你的家庭。我打破国家纪录，我五十岁以前就当过三所大学校长，第一所是开南大学的传授校长，第二所是高雄市立中大校长，第三所是国立台北校长。我三所大学校长，跟一个学校之间有校务基金。包括在嘉义大学，三年是大概一亿五千万校本。现在跟大学校长打电话问我说你是什么经营大学？我问他为什么要问他，说他需要开始亏钱。我说因为你们经营大学观念已经有，经营大学的观念跟我们大学有关吗？多少分钟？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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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继续跟上人家时代，所以一旦你用研究来做你的新的观念的时候，就不一样了。小孩子学不好，是因为他的学习方法怎么样？所以赶快帮他找怎么样有效率的学习嘛？那妈妈、爸爸还要帮忙找，那找到好的学习嘛？对谁好？对大家好，对不对？老师要不看他的学习嘛？我常到处演讲，跟妈妈来听。爸爸来听，我说你为什么来听演讲？他说，我们来听演讲，会让小孩子好读书。他家长不干嘛？晚上在家里看《略知人生》，风水世家南宁房，看来看广告来的嘞。想说教小孩子来读书，就开小孩子。他的小孩子在上海就骂，啊不不，妈妈听了小孩子骂，广告结束，好不要再回来。各位。来听演讲要先改变谁？如果你自己都不愿意改变，你还有什么资格要改变别人呢？了解吧？所以我就跟家长，说，中间不清醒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讲到九点十五好那我给各位发问，啊，那是不是真的要发问？我主张问家长说，小孩子为什么不喜欢读书？你要把原因找出来，才能够对症下药。小孩子怎么不喜欢读书？没兴趣对不对？为什么没兴趣？读不好啊，对不对？那读不好谁要负责？死背不去谁要负责？谁要负责？让小孩子读书不去死背谁要负责？老师要负责，对不对？所以当初校长来，各位了解。因为我们现在的教育同一代以前的社会，读书为了什么？老师，老师对不对？但是我们现在教育读书为了什么？考试。那为什么读书为了考试？因为我们现在的教育是在工业社会形成，工业社会大学多不多？工业社会大学多不多？不多。考上大学难不难？所以只要考上大学，拿到文凭，一辈子就有怎么样保障，对不对？所以考上大学，拿到文凭，文凭就是你的工作保障，学历就是你的竞争力。所以考上大学，拿到文凭，一辈子就可以过着幸福快乐。你们现在
下次你就要过去了，上次我跟另外一班一辈子就可以过着吃香喝辣的日子。为什么？因为文凭就是你的保障，学历就是你的竞争力嘛。那整个社会就肤浅、很窄化的想办法拿到文凭，怎么才能拿到文凭？学分要通过啊，那学分要通过的话，要通过什么考试啊？所以大学上课的第一堂课，你不用问老师什么，第一堂课就要考什么？可见你应该需要太久了。第一堂课问什么？怎么样才不会被打？对对，体重保障多少？体重保障多少？要不要交报告？给不给？你会不会让人家当警察？那体重保障老师就问说：哇，重点考古题，体重保障一样呗。考完试以后，最关键的是什么？同事，最后要问同学朋友哦。欧趴了以后，大家在纠团体欧趴。那考试的时候大考。想考不考？照样。那考试考过了，成绩拿到了就可以把所学的还给。你们这个观念正不正？所以教改就不能成功，我们各部门。可当教育部的会议讲，我们的头脑都在公益社会，所以你的时候你不要害死台湾，但你不能错过时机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他们在公益社会的思维要不正，各位。公共社会是资本的抗争性思维，所以你要小心你的观念不能再讲。不是觉得现在小孩子不太能沟通，我就买个举手，那就好，对，谁找人？哈哈哈哈哈！可能是你在公共社会，了解吧？各位，如果你们台上还有人在用微软的豆子版本，你会觉得这个人怎么样？微软的豆子版本应该现在都有。二十年，你们就觉得我们这边会把什么东西带走？放在头上。你们学习方法、学习观念跟学习技巧应该现在都有。是吧？什么拿什么钱？放在头上。啊？十多年做，至少三十年以上。我常到各大学当教授讲课，其中一门课叫做如何有跟教授讲如何有效率的教学。很多教授很有学问，但有些教授很有学问不会教学。所以我就今天让他们讲，如果有效率的教学，那我就问他们说：“请问各位教授，你们的教学方法跟教学技巧应该先多久？”有一次有一个教授就已经这个大大的看着我，我说：“不够什么？说为什么要放泄露电影？”各位，你看学习方法、学习技巧谁教的？教授教的，应该先找三十年以上的教授。你看现在二十年的微软的做事版本，你们都觉得很有用，多少年？普拉古应该先三十年以上的版本。不跟着我，可是你没有解决，因为大家都，如果看一下隔壁，如果你今天隔壁的听完我的演讲，从豆子升格成运动，你还留在豆子，你就准备被，你就是刚刚自己绩效的对象。现在我们来试试看，英语重不重要？我们又花很多时间学英语，国中几年，高中、大学。你们的时间的英语成功是英语应该就共享程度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看大学毕业生到美国做什么呢？起来，哎呦，不要客气，来。哎，你看啊，我还不是还有人说话而已。上次有一班同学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哦 ，this is a book。”还有四个，一个说 good morning， 一个说 good afternoon， 一个说 good night， 最后一个说。不败，各位同学的时间英语就这个样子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学的时间英语就这个样子？为什么用时间要？没有环境，各位你要很小心，没有环境就是什么版本？豆子的，各位你要很注意哦，你是豆子版本的人，我给你一部电脑，你就把你的豆子进去。文书处理你就会用你是 Windows 的人，我给你电脑，你就靠 Windows 进去。文书处理你就会靠 Word。所以你是习惯什么版本，你用这个版本就会超过你。所以一旦启动了没有环境的版本，这个版本就开始超过你。不要慢慢告诉自己，要把英语学好要有环境。但是再慢慢告诉自己，因为没有环境，所以没有学好是。应该的。那我再问你，为什么没有需要拿相机拿回去呢？有没有发现？各位，
学英语的主要的功能是什么？啊，要我跟外国人沟通很累，对不对？所以课程上学的是基本的功夫，对不对？这些基本功夫是随时做，你都遇到美国人要重复跟他讲，强化你的语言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在读书学英语是为了什么？老师又把它开门，看到美国人是否会觉得敞开？你们发现我们的教育观念完全怎么样？错误，因为我们停留在工业社会。工业社会，你考完试以后去考试通过了，把所学的丢掉，跟老师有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，因为你累积的学分、累积的文凭可以怎么样保护你？现在的社会是不是工业社会？现在社会大学多不多？考上大学难不难？现在是考上大学难不难？在大学文凭有没有保障？硕士文凭有没有保障？博士文凭有没有保障？大学会关门，包括至上博士的教授都没有保障。现在不是学历的时代了，现在是能力的时代。结果我们整个教育还停在怎么样？不是为了上过我的课的学生都知道，学英文就是要有能力的，怎么样？懂不懂？我要去一千六的时候，我要用很牛逼的英语怎么样？没有也有决定，一旦你开始建立研究决定，就会想了解什么是研究，我通过研究来改变我的人生，对不对？所以小孩子不喜欢读书是必然的，因为假如读书是为了考试，老师也是僵化了教学的话，那就是考试前把课本上的东西引到他里面来，考试的时候把它引到考卷上，像那易经，你想想那易经。所以他这样这样啊，早就这样。我的教学完全不一样，我这里是每一门课我都会告诉你，这个让你能够增加什么样的能力。那我在教学的过程，那你在每一门课都增加这些能力。各位，每一个人喜不喜欢增加这些能力？你喜不喜欢讲这些能力？你喜不喜欢会有亲子座谈？大家都喜欢增加这些能力，可大家都不喜欢那第一期考完试把它丢掉，我不知道我自己干嘛。现在全国很多老师来找我说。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为什么学生要学历史？为什么学生要学历史？他让你找我，像什么？能告诉我，为什么我要教学生善因果善？我都可以告诉你。可是如果以前那种观念就是要读书要考试，学生当然不去了。这第一个，让学生觉得学习有趣，谁要负责？我们要负责。第二个，学生不喜欢读书就是学习没趣嘛。第二个，学生不喜欢读书的原因是什么？学生认为读书是为了谁？父母亲，对不对？当学生错误的以为读书是为了父母亲的时候，他会选择读书，不会，对不对？讲那么大声，对不对？会把读书的。哎，老师，谁让小孩有这个错误观念的？就是你们这些斗士的家长，用多少的方式在跟怎么样跟这个小孩沟通啊？对不对？你又怎么跟小孩说为什么要读书？为了自己啊，听得下去啊？你们去想看，你们经常在用自己认为很有道理的语言，可能是小孩子听不下去的语言，在跟小孩子沟通。就你认为很有道理，小孩子认为不想听，对不对？你认为很有道理，就也是越来越难。好，这越来越不听，越生气，越拍桌子。天下有不是我母亲吗？我吃过了盐多，没吃过了没？你说长大了就知道我的辛苦了。越讲越大声，小孩子越来越说这个人怎么这样，后来慢慢觉得好像不再听他怎么样，读书为了母亲。因为我觉得现在小孩子不太会感谢母亲，我在下次我再带一个鼠标的机会，那个女士就跟我说，现在小孩子不太会感谢母亲，我问他为什么，小孩子在买东西都不愿意在买爸妈身上，还有说外面裤子是没买的，有一次有一个兄弟来去买，我就说。他买了50块薯条，分成3包。你们兄弟怎么分成？
都慢慢消失了。这个年头还有人想让妈妈也要支持一下，很好笑，这种就说你几岁？因为我妈妈吃很快乐。哈哈哈哈哈！你妈妈在变脸。哈哈哈哈哈！啥妈妈？哈哈哈哈哈！就刚结婚，刚表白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有同学跟他们去学个电台一个。啊，你跟我分享一下你的经历，就我问他为什么小男生都会给个不是给好朋友就给女朋友，小女生都会给个不是给好朋友就给男朋友，居然在给爸妈。有一次，一小女生故意给了我给妈妈，我不是，我妈妈对我太好，好关心我的功课，送我到最好的补习班，买最好的电脑给我，一缸多的每个都买，天天陪。那考试前陪。考完试我考不好陪我不要紧，每个都快跑一百万块来陪，我给手都给他听，让他知道我的心情，什么心情？来怎么？心小心，女人何苦为难你？不要吓到我，对不对？那怎么？你不可能你小孩子也不会给你听的，了解吧？为什么？因为你们这一代妈妈的，当家长的，当爸爸的，错误的让他们觉得说。他不是为了什么，是为了他自己。所以，学习智商的第一步是让你跟你的小孩知道为什么要学习。台湾在这一关已经做了大问题。为什么要学习？如果你有很强烈的动机，知道为什么要学习，你就会努力。我大学就学读书，我就毕业拿到我就有工作，喜欢打麻将，就麻将连一张牌都没有出来。可是现在你找我打麻将没时间，我现在很喜欢拿读书，因为我知道读书对我的功能，所以读书的功能知道的越多。你就会越喜欢你，不是兴趣而已，而是你的人生的意义跟价值，意义跟价值。日本有个作家写的一本书叫做《不要培养出草食族的小孩》。什么叫草食族？像牛跟羊一样的东西，爸爸妈妈给他鼓励，给他亲近，给他很压力，他极有情绪。那我在全台湾都没有说不要培养出草食族。那有些家长跟我说草食族也还好，问他为什么还好，他至少不会回来打我。我说你把小孩子养成像草食族一样的东西，你有钱可以，将来他要不要长大，要不要毕业，毕业要不要进入职场，打开职场的大门，外面都是什么老虎，是不是豺狼虎豹？你把小孩子养成像你们一样一样温驯，将来进入职场就会变成人家的一排一两排的儿子。各位，我屁孩前讲不讲？可是他后来遇到三星这只狼 ，iPhone 这只虎，那可能差不多了。HTC 有没有被小米可能差不多了。外面就是豺狼虎豹的肉食社会嘛，你要保护你的小孩子，怎么可以把他养成个牛？养一样的东西，你要把它养成怎么样？比好简单一样的成绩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你把它养成一个羊，它进入职场就发现外面都是老虎的啥，它会不会想到这样的女孩？不会，它就把这当大门关起来，那就像我打开家里的大门，然后它就变成豺狼虎豹，每个都是一个羊，了解吗？所以。从小就要给小孩子正向的观念，人生就是不断的怎么样竞争嘛，物竞天择怎么样，适者生存。十二联盟的最大的问题在哪里？他制度完全错误之外，我早就写出来，讲清楚。到目前为止，我去年写的书，到目前为止，所有的发生的都在我身上记录没错。它里面有很重大的缺失，就是。说
不要给小孩子考试的压力。说考试怎么是压力？考试是告诉小孩子你的能力到底了，能力不好会怎么样？他鼓起来。各位，每一场棒球赛对我见识考试，考试成绩好，小联盟到大联盟；考试成绩不好，大联盟到小联盟；考试成绩再差，回台湾联盟。这些十二年国教的人，敢不敢去往前讲说不像我那样太认真？少一步多一步没有关系。每一场篮球赛对林书豪是考试，这些十二年国教要跟林书豪都不要太大压力。三五局手都有没关系，每一场都要五局赛对这样的是考试，考试成绩好对后座，考试成绩不好往后座。现在第几名？第几名？第一名的时候多想，对不对？人生就是不断的怎么样竞争嘛，物竞天择，适者生存。所以，刚刚就是我。跟你聊天的时候，他问我说：“为什么一直持续在学习新的东西？”我说：“物竞天择，适者生存。”而且问我会不会录影，我到处演讲，随便录影。我在大陆演讲也是一样，他们也录影，会叫大陆的录影。我说：“如果我下次来讲跟现在一样的话，我自己都被自己淘汰掉了，对不对？”像我去长沙演讲90分钟，15000人，我现在在演讲其他都上万以上。那为什么有这个行情？就我的内容要够强啊。那如果我的内容被人家看比我还不成长，那自然人家就不会找你，就这么简单了。电视上有很多人红过，现在就不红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没有在怎么样，没有在开发新的东西，吸引观众，就这么简单啊。所以人生就是不断的成长，不断的竞争。像我从小就跟我小孩讲，大学毕业就跟我在这里想，他们很辛苦，为什么大学毕业还能够养活自己比蟑螂还要多？蟑螂吃东西还要多钱？自己去看。那你大学毕业还找不到工作，吃东西要家里帮你出。从小到大出了多少钱养你？国家出了多少钱培养你到了大学？我说。隔壁那个生了三四个，我就有女的。隔壁生了三四个，第四个三四个男的，第四个是女的。爸爸妈妈疼得要命，早上明天这样对我，人家爸爸都帮我好规划未来。我说弟弟，生命是你自己的，你要过什么样的日子，干嘛自己去努力啊？你的生命是别人给你的，不然你还是人。从小要给小孩建立一个观念，生命是自己的，要过怎样的生活，要有享受怎么样的未来，决定，这就我们可以帮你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要有这个坚强的意志，生命是我的，我要为我自己生命未来开放无穷的人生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，我有一个从小的工作啊，真的够不起，他如何做家里的？什么？他怀疑过，他不是我生的，他不会怀疑，因为他父亲跟我讲，他跟爸爸说，我如果出家里，我跟他讲，不王族啦，对呀、啊，我要在家里吃饭吗？是什么？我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位贵姓？王族，刚做过五旗，对不对？你听完。对，他后来啊，这样子我曾经我你会打我会长大的，曾经我将来不想你来，你将来要回来陪我就好了。是我同城姐弟，你花了辛苦，你寄过来陪我。在大连的时候嘛，他假如我要去美国留学怎么办？学会怎么办？那么靠自己要不，对不对？本来是我爸爸妈妈聊天，聊完天回来我说把你留下，我说。阿公阿爸说：“你去美国留学，其实他们知道。”我说：“你在这边清楚不清楚？不管要回来就家里惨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回国又过两年又三年，回来没有多少年，大
外面刚过的那个客委会，董事长，同花季，就在那里开会。那我小妹是很有名的教授跟中医师，听我说。张书记，张书记86岁了，内心受到很大的创伤。我们那张庄两位，我后来跟我们那个中美中医学会跟我们那个商量说，生命是自己的，父母亲从小帮养到大，一定很够资格，再让他们花钱讲过去，所以我们就把父母亲花在我们身上的钱送上去，加上利息，社会的。真的是自己的，人家到他出钱算了，是不是？后来几年前我们就同意归账，然后为了表达杨医师的继续怎么样，继续每个月教学。后来我们在家里跟他也跟我讲，他爸爸跟他要钱，就建立一个观念嘛，生命是你的啊，对不对？你要过什么样的日子，要怎么做自己做，那至少先让自己的生命是完全属于自己的，合理吧？后来再大一点，我们要在高中中发，以前我就听病人无情，我觉得这种是爱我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我同学在高中的时候在讲，爸爸叫我做什么，妈妈叫我做什么，未来干嘛，爸妈在讲，所以我从来不知道大学毕业要搬出去。那我就想到搬出去住，没有工作的话，是不是就要离开街头？后来我就想到八十三的话，从小就有意无意带我去看街友。街友，其实大热天看街友啊，每天看街友，我就有一个印象，所以我就想到我要搬进去，我就很惊讶。那我就想说，要找到工作，要找什么工作，又要找什么样的能力？他这些能力是开始要准备的，所以他就会想，那读什么科系，未来有竞争力。所以谁让小孩子去做科技？那他不止这样，他会想说，那除了哪些科技也重要之外？哪些现在社会需要的人要学，我就跟他说口才很重要，人际关系很重要，还有去参加他们高中的辩论社，好，然后慢慢各种能力培养，这样子。他后来跟我说，他今天一个特别很骄傲的说，啊，我的生活我真的我做到很好，很谢谢你，从小告诉我，生命是自己，要过怎样的生活。自己去努力，那知道自己要过什么生活，要怎么去努力，而且你还刚才知道什么？外面的社会都是什么？灾难啊！所以培养这些努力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嘛。见到有人来找我说，校长，那什么不如把我的老公出走？什么意思？公司里面一起做事情，对不对？他做的比较多，他做的比较少，跟他口才啊，语言不错。大家都以为他做的比较多，有没有这种人？那他来找我，那他说他觉得过分被碰到被偷走了，我怎么回答？你口袋里面的钱被拿走了，怪谁？怪你自己没有防范的能力嘛？你在这个现在社会口才重要吗？那你在读书的过程不把自己的口才练好，口才输人家，像我们的政府官员一样，口才不好。心理学这边，我就看太好笑了。要是我，他马上脑溢血，不是？你中间的生活要怪谁？怪自己啊！对你把口才怎么样练好啊？就这么简单。所以从小就知道为自己的人生负责。你要为自己的人生负责，开创什么人生，你就需要什么样的能力。所以我从小就跟我小孩讲：生命是你自己的，生命中的每个阶段，你自己去选择。然后你用你的钱怎么样？巴菲特都知道，巴菲特的小孩是著名的音乐家。巴菲特就跟他讲说：“我的钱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养成的小孩独立性格。他小孩好不容易啊，娶个老婆，啊，换了一个大的房子，贷款压力比较大，就是跟巴菲特说啊，你的钱都投资我知道，有一小部分是视他为定。”很想说，那我这房子18的贷款，那能不能跟你换钱？我跟别人借18嘛，跟你借18，你都没损失哦，对不对？那就让我舒缓一些我的房贷压力，不需要我的，对不对？
妈妈在怎么样想想？父子之间不要谈钱的事情。他小孩气了哟，坐到车上开了一段时间，过来看，我爸说的没错，但是我老爸是巴菲特的话，我还是要接受这个贷款，咬紧牙根冲刺，更努力开公司，要表现怎么样？我也不是给他看，让他知道说我可以的，我还是会成功的，多年得到回来的。从小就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学习。我现在大学都关了，我为什么？如果将来有老师要怎么办？谁能留下来？有什么人什么留下来？所以我不能回答你，为什么我要继续学习？再来，就算将来我退休了，有没有可能到处有人找我演讲？那我讲的天都一样。所以，为了让更多人有更多更好的知识，我觉得更多是应该的。因为我觉得我们当老师的人就是时时刻刻要开发出来新的 idea， 像研究就是我全世界都开发出来的。像我刚刚跟各位讲的，生命是自己的，那父母是接触前讲不过去，全世界也是我第一个怎么样讲出来的。现在不少人越来越接受我的观念，台湾有很多人可以做到。好几万吗？一个人。现在他们有做成功的人，那成功的人其实多了，对不对？就看你要不要怎么逼加之下。为什么要学习？让你的人生更充实，让你的人生更有竞争力，让你的人生过得更过得怎么样？甚至于可以做到，可以帮很多人。所以。我经常到各地边缘的地方演讲，演讲没有问题，我就去。那如果是我需要到同样的地方，我能不能去？我真的就不能去。我常说了，我赚大陆不台湾。所以你的人生价值是什么，就会影响你。刚刚我们在谈说，我。那怎么都不计较演讲费？我说，对我来讲，人生不是钱，一个人活着是为了我的人生价值，是我能够做到好事情。所以我来这边演讲，是不是做一件事情？那在这场影响之下，也有可能影响一个人。那影响一个人就是你，所以到任何地方都必须。像我说，三年前我开始在。中断了演讲，我都不收费，因为我们不断做的嘛。听讲的时候，如果有改变，改变更多的人。所以我对我来讲，人生就是我一辈子做了多少事情，不是我一辈子赚多少钱，钱带不走的。但是我说，真的能带走的是你留下的。你真的会带给人，是你留下在这个世界，你替这个世界多了什么多少事情，去让钱给你带走。这第一个，正向的面对人生，从小培养你的小孩这种观念，要不然他很可能会变成什么主人，不要把你小心。所以很多人跟我接触，就开始生命价值一开始呢，开始改变正面人生。他就想象我在高中大的时候，就有学生跟我说，他来上我的生死学。我说你为什么要上升级？他说我今天照顾年轻的人，结果我想安慰他们，不会安慰我。我希望上这门课，以后我可以再用适当的语言、适当的方式来给他们更大的在你心中更大的包容、更大的安慰。就说哎，他们想要我帮忙，他就是他帮忙以后，他就需要有这种能力，他就来学这种能力。为什么要学习？所以人是可以学习的，地方多不多？太多了。再来，鼓励啊，鼓励商业效果，口后经营效果。现在开始进行口后。各位，你们喜不喜欢摔跤？不喜欢。喜不喜欢将来都要爱自然公司？他们现在65岁以上的老人，每20个有一个失智。有多少钱？没
钱，私自的让家庭很危险，他自己也危险，对不对？对。英国政府把公车司机跟计程车司机做脑部扫描，发现公车司机脑细胞跟脑细胞之间的连接很疏，反应很慢，老化很快，为什么？路线固定，生活固定，一层便利，加速老化，最近一个公司要安全公司，会发生什么事？我们在头上，你们生活怎么样？危不危险啊？危险。啊，谁有手机借我一下？你有没手机？好，谢谢。苏芮有一首歌叫做《一样的月光》，听过没有？有。怎么唱？我记得中央一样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感谢你们两句歌词，不知道是我们改变了世界，还是世界改变了我们？这两句歌词都是版本的，你听的是没有感觉的。Windows 以上版本的，你听的完全没感觉。对，手机没有发明之前，你好好的东西在哪里？手机问题就出现在哪里？你这些公车司机，我很想听。我的手机里面有一个电话，但是我好朋友电话我忘记，所以经常有朋友打电话给我说：“哎，你会把我的电话给我讲一下，查一下怎么讲？”我说：“马上告诉你。”他说：“你为什么忘记了？”我说：“你不是说之前，因为你被世界了，手机发明以后。”记忆对，计算器方面用你的计算机是逻辑计算对，不知道是我们改变世界，还是世界改变？你要非常的小心，人是万物之灵，我们不要发明东西要被这东西所控制的。英国政府把计程车司机做脑部扫描，发现计程车司机脑细胞跟脑细胞之间的连接很密，反应。我一直记住为什么？第一，他有记忆，所以说记忆是很重要的。他记住到一第七上二条花路，再来你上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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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路线是不一样，要怎样？搜寻对不对？各位，手机里面的电话在找谁？在你旁边的时候，你会搜寻？搜寻什么样的路线？进车时要搜寻什么样的路线？对。最近的路线对不对？但是发现陈赫在睡觉，要搜什么路线？啊？这里的老百姓，啊，这什么品格？各位，谢谢。健身司机只是有记忆，有搜寻就维持青春的。如果你学习的东西不是旧线路的搜寻。是会开发新的线路的，一旦开发新的线路的时候，就会分泌脑神经激素。脑神经激素的作者告诉我们，脑神经激素是人类自己会分泌的一个很化合物之一。脑神经激素会强化你的免疫系统，让你更青春、更健康。如果想想，让你自己更青春、更健康。那脑神经激素在什么时候才会分泌？学习新的东西是什么？所以各位，我为什么要一直学习新的东西？我十一年前就得到黄金营造基金会全台湾第一个专业奖，那时候有六个专业，我大学是成大华地方的系，现在黄华是副组长，上次我台北县空气厂的张明进驻我台湾，到美国读数学电脑硕士，在读电脑博士，我读电脑博士的时候，我其实经济只会教经济学。我在那里开发未来学，做联盟做到六年多前，后来又喜欢语文，就做语言学习的老师。全台湾第一个到宏基营销基金会做专家，讲台讲非常成功。所以社会变迁，各位知道我现在多少专业吗？我现在有23个专长。我们共同成长。企业领导就把奥克变成粉丝，现在竞争找讲这么多。如果把奥克变成粉丝中呢？第二十二课将压力转换成生命中的甜点。然后第二十一专场教时间管理，同期的啊，就是怎么解决？我今年开始
进入第二次的学习的过程，那有一个必经的。我为什么值得开发新的？因为我知道开发新的专业领域会增加我的竞争力，再来会不会更好？更轻松？会让我更轻松？会让他五年演讲两三百场，有一天早上上完课，下午赶到中视去现场，中视的节目一点到两点半，上完节目赶快出去跟他延伸，帮新北市的四十五位演员讲，讲完以后再冲到台，在火车站搭高铁到台湾，他们接我去大讲，讲完再赶回台北。我经常这样跑啊，可是我每天都精神奕奕，为什么？因为一直在学习，而且我学东西的时候还开心，我知道学东西对我的正面功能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一了解为什么要学习的功能的话，你自己知道了，会不会很正面的告诉你的小孩？所以最重要的大家说，你不学会这些肯定就是被那个人家的，你们买个比较好，知道为什么要学这个？下一步呢？不要那么快。学什么？为什么这些学生学的学的系不是他喜欢的？当你知道为什么要学，跟你的生命未来就结合在一起了。你一开始在想说未来是哪些工作的时候，你开始会不会去想说，那我的个性适不适合那个工作？每个人个性是不一样的。各位觉不觉得我适合当律师？我适不适合当律师？是不是？不是啊，是吧？你认为不适合，为什么？掌声鼓励一下。我真的不适合当律师，对。我也有机会从政，我不适合从政。因为我常常开玩笑说，我一个学生，连续三年超前不及格，我就跟他说，你连续三年超前不及格，你不考虑从政？讲一个谎话。那律师有时候会去帮辩护人啊，辩护。那我们做出来的事情，可是我是不适合当老师。我是不适合到这边讲，我讲都想讲的、啊，对不对？像我在电视上，我常常讲说，我讲的不见得是对的，但是我讲的是我相信的。你叫我讲不相信，你会自己那边讲不下去。我们一个社会没有人绝对是对的，也不能每次都对。但是如果每个人讲的都是他相信的，这个社会就开始会有人，会有一些共识。我知道我不见得是对的，会听你的声音，那大家会就买了嘛，然后将就到互相形成共识嘛，不是我就是对的。所以每个人的个性不一样，所以我会从小就教他怎么样带小孩去看不同的产业。很多经常他去，大家都因为很多职业学校，还从小带他去玩的时候，就知道他的倾向，让他充分了解他的性向，然后跟他将来可能要的工作怎么样，可以结合在一起。一个很内向的人，你叫他将来去做公关，他就不能不搞。那以前喜欢跟人去接触的人，你说叫他将来立志当一个研究家，他也一定忍痛无惧。我一个研究生的女孩子，非常有冲，我就注意到她的特质。我说你什么时候冲进最多？你最喜欢在什么环境？她说她最喜欢在新的最热闹的地方。她还是有一个理由，在图书馆里面，他们觉得全是人。失去了任何的动力，所以他现在还没有毕业，已经在电视台工作，充满了能量。所以每一个人从小他的个性、天性、自信都是不一样，要让他了解。那知道之后呢？个性之后呢？再来，才去了解要学什么。那学什么有两大类。一个是核心能力，一个是专业能力。专业能力，比如说化工系、土木系，对不对？生化科技系这些都是专业。什么叫核心能力？
口才是不是？创意是不是？执行力是不是？思考能力是不是？团队能力是不是？你这这些肌肉大家会。各位，口才更重要，创意更重要。口才怎么样才练好？训练，有机会就怎么样？做讲了，对不对？我要问你个问题，请各位来回答，我把各位问题试试。没有，你要派人在台上，这边真的，这边一组，啊，这边一组，啊，这边一组，各派一个代表，各一个代表上来，逐渐回答我问题。你们在谁？你们在谁？我们被推到了。你们在谁？你们在谁？正在对谁？啊，你对，正在对谁？你对谁啊？正在对谁？你对谁啊？我不是真的要你们上来讲，我要看你们在干嘛。当时告诉我口才重要，你们。当时他告诉我口才重要，有机会练习，对不对？所以根据你们的逻辑，我如果说要提供一个机会让你们上来。练习，你应该冲上来的，就你们不但没有冲上来，你都在霸凌别人。我也不知道怎么冲上来，我在楼上，怎么办呢？我再告诉你，你如果不改变你的版本，听在座的也很多用，因为豆子版本的人是被动的接受知识 ，Vivo 上版本是主动的吸收知识，然后要把知识转换成你一个人。了解吧，所以经常有很多大伙找我去讲阅读的重要，我说这个题目害死人。我说有一题，阅读重要，阅读后更重要。阅读后你会产生改变，阅读后产生改变，你学那么久的英文你会不会讲？了解吧，因为你同样你会把这过去社会的以为怎么样，以为我上了课。就 OK 了，因为我阅读了嘛，阅读是一小段，阅读后产生的能量才是更怎么样，更重要的。你们今天听的演讲是不是一样？听演讲以后回去改变的能量就不一样。如果你维持60分钟，会不会改变？了解吧？你要变成主动的改变的力量。所以，而且我再告诉你们，有没有可能你们是在扼杀小孩子的创意跟口才？没有，再加一层，那孩子是好孩子。对，那你从小就这样想想吗？对，可是大部分的家庭再讲加一层，那孩子是好孩子。听话的孩子，各位，听话的孩子会不会讲话？听话的小孩子有没有创意？我从小就跟我小孩子，我不要随便听我的话。不喜欢说。那听谁的话？这可以看在量里了。几千年前，亚里士多德就讲过了：“吾爱吾师，吾更爱真理。”从小我的小孩就知道：“吾爱吾父，吾更爱真理。”我的学生都知道：“吾爱吾校长，吾更爱怎么样真理。”生命是你自己的，生中的每个阶段，你都会跟我讨论，跟我辩论，因为你选择负责。所以我小孩就知道，阅读题我还愿意用减加三成，稍微答的题目啊，我那个愿意用减答的。我可不可以听到很多不同时代的声音，吸收各种的想法，对不对？我还是努力，也是听了非常多人不同的观点看法，那把它融成更好的怎么样？人生的哲理就是这样，不要一直认为你就是怎么样，对。大家尝试的去跟各个不同时代探究出怎么样，就谁讲话有道理就怎么样，听谁的。我的小口才会不会好？装会不会好？知不知道他未来要做什么选择？思考能力，他就会问我哪些核心能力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会慢慢教他，如果口才、人际关系，再来创新能力。在另外一地的话，要把它付诸执行，
我们的教育是我们想太多，做得太少，我可不可以给他骗死？叫我研究生，我叫他创业，然后来我说，哎，市场都有市值了，这个创意都没有，那我看过来，他说他钱不够，我说你继续，不够有钱帮你，就这样去。第一次回来以后打平，第二次再去，就有一个厂商让他来，本来卖十几份，有一个厂商就一次来了，后来就一直冲上来。我们做得到，就鼓励到他们能够把孩子也变成了产品能够去做自己嘛。那这些是什么核心能力？再来就是专业能力。我也是全世界第一个提出知识竞争力的。什么叫知识竞争力？知识本身没有高低贵贱，但是知识的竞争力会随时在变迁而改变。在工业社会，皮肤科比较有竞争力还是外科医师？现在说皮肤科还是外科？在工业社会，我们师范体系毕业就怎么样？就就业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毕业就怎么样？所以随着时代的变迁会改变。在工业社会，心理系更重要。在工业社会更重要，不重要。现在社会心理系更重要，对。在工业社会，老人产业多不多？在工业社会，妇产科很强。现在的社会，妇产科怎么样？会不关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晓得社会的变迁。所以我是说，很大的未来重要的产业，你要知道。你不要当初今天不知道未来中国产业，结果小孩学着学着到将来怎么样？毕业以后，职业就学做产业。十几年前我去吉大演讲，我就问吉大的学生说：“你们这些同学真厉害，用交际的都是考上很好的大学。”吉大都吉大的老板出来了，现场很多吉大的学生脸色。惊讶，然后听到咔嚓一声，地上都是牙齿。十几年前，大家都警大怎么样？没那么讲对不对？去年警大校长跟我讲，去年考上警大的学生里面有三分之一可以上台大、成大、清大校长。做了一个候补到警大，是一个考上台大医学院的女学生。候补上去以后，爸爸开车送她来，高兴的要命。十几年前考上台大去读警大，会不会怎么样？骂死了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台大法律系毕业22天，警大毕业几天？50几天，读台大要交学费，读警大要交学费，大不要交学费还有工钱，一个月1万4，对不对？所以实在是在改变了。所以随着时代的变迁，我们要知道未来社会所需要的能力。以前我们认为不好的能力，有没有现在很重要的能力？在农业社会，很有创意的人会被认为是什么？在农业社会，很有创意的人会被认为是什么？啊？搞怪、异类，对不对？现在的社会很有创意的人会被认为是什么？呆子、败类。各位，社会都在变。小学生听我的演讲，说哇，校长听你的课很有趣，又让我感觉到，我爸爸在打我的时候会出现一个现象，什么现象？朱莉亚会变色。就是我们以前认为很有创意、很不好的能力，对不对？现在变成很重要的能力。我说你看出来怎么做啊？赶快怎样？赶快学起来，学创意，这样就有前途了。我说我想学创意，我说，可是我也担心，我说你担心什么？是我们家里有农业社会的人，各位小心了。改变版本对你好不好？改变版本对你人生会完全不一样的。所以这两个要不要去了解一下选举？再来，我读了疫情才20天，我才发现说很好玩。我在教创意，就疫情里面很多的创意。其实是相通的。那一中心意见里面还有很多爱因斯坦说的想象力。那这个，我现在开始很多人在找我，变成另外一些 idea， 对不对？就说原来我们前人有很多很好 idea， 我们都把它当做很古板的东西，那是很好 idea 的。
这人怎么样？这人经历怎么样？怎么学？我们现在跟他们教育和前面这两块，不是这两块，很少的嘞，就直接怎么样学，而且读书是为了什么？哦，是的，所以他守在这里嘛。而且跟前面的怎么样？好，像台湾是在被九九什么奖？英国已经在被十二奖、十二什么奖？印度跟韩国被十九奖、十九什么奖？各位，你们听了以后觉得怎么样？人家已经在被十九奖、十九，他们被十九奖、十九，为什么？我们在背九九，他们在背十九分之九。我没有，你觉得？你大概他们进步了，同学，对对对。啊，我们叫简单。我们弱的，我们停滞不前。各位，你要注意了，你的观念就会影响你的往后的作为。贾伯斯入主苹果的时候，苹果有没有在做苹果？有没有做手机？没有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手机的霸主是谁？诺基亚。假如贾伯斯的首席幕僚跟贾伯斯说，诺基亚好厉害，手机是世界十三个霸主的。然后，贾博士说我们弱者。贾博士说他们要进步，能够进步很多。所以要来跟讲。那你听到人家在贾博士听到这个怎么想？贾博士说他今天很强，我叫你要把他再强。对呀，了解吗？所以有你要知道是竞争嘛，你一直认为人家比你强，你就准备再见了。你一定要想办法怎么样超越。所以我就是开始养成这种心态，对不对？输了，输的，对吧？所以开发出来二十二乘二十二乘二，只要你会这个乘法表，多久让你学会二十二乘二十二乘二？同学，真的没？只要你们九九九让你学二十二乘二十二，一个月，告诉你吧，再少一点，三周，看你再少再少，再少，再少，五天，啊，一天再少，再少，一个小时，我的方法是一小时让你学会。二十二乘二十二乘二，在座会学过日文？学日文要学点什么？五十一般学多久？啊，一般学多久？一个月，一个礼拜，用的方法多久？多久？一个小时。我昨天才去一个工厂帮他们制文科的，跟资讯科的讲课，制文科的。我跟他说一个小时，他们快不了。那我就秀给他们看。我们教了这么久，原来一小时就可以学会。我是因为什么？我们现在的学习方法就，叫怎么样？方法，你学的慢是因为你的怎么样方法不对。那这些会不会结合在一起？所以你基本的心态要改变，因为我们太多人心里的。心态就是怎么样，融入社会，都添加过来，我也加过来，是不？他动不动就是好厉害，对方很厉害，今天开始要改变，他厉害，我如果不能比他厉害，我就被怎么样？厉害掉一点。比尔盖茨每一次开发新的产品，开香槟说这个产品是最好的产品，大家进入以后，比尔盖茨马上跟大家讲说，从现在开始。在开箱以后，
我们要建立一个新的观念，把我们这个刚刚认为最好的产品当做破铜烂铁，我们要在别人还没有开发出来更好的产品，打败我们的产品之前，赶快开发出来更好的产品，把自己打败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今天讲完以后，我就会认为我是一个怎么样破铜烂铁，我要想办法再开发出更好的产品，把自己怎么样打败，要不然我就准备让别人怎么样打败了嘛。那这会不会增加我学习的动机？会，对不对？那我学的越多，懂得越多，可不可以传达更多的信息给更多的人？就这么简单。但是要这样做的时候，要不要去思考为什么要学制作分析师？对不对？因为我教每一门课给每个学生，一定告诉你为什么要学。你真的觉得说我想学的时候，我想背的时候，我才想背。要不然人家背我为什么死背，对不对？那我就会想说，我去美国啊，买32块的东西啊，给美国100块，那后面马上涨你68块，我要怎么做？对，他会把钱，然后后来从32块加33、34、35、36、37加到100，这就是什么数学？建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慢？有没有效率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去美国买32块的东西，给美国100块，那柜台上面就把钱拿出来。3, 3, 4, 3, 5, 3, 6, 3, 7, 3, 8, 9, 10, 11, 12, 13, 14, 15, 16, 17, 18, 19, 20, 21, 22, 23, 24, 25, 26, 27, 28, 29, 30, 31, 32, 33, 34, 35, 36, 37, 38, 39, 40, 41, 42, 43, 44, 45, 46, 47, 48, 49, 50, 51, 52, 53, 54, 55, 56, 57, 58, 59, 60, 61, 62, 63, 64, 65, 八年前，美国教育部宣布美国的数学教育失败。就是一年前，我们一群头脑错误的去看别人家错误的教育理念，能够造成小孩子数学能力越变化，不到十分钟。头脑里面有错误的版本，了解吗？所以学越多新的东西，改变自己，对自己只会越怎样，越强而已嘛。所以我就会想说。我们会笑人家33、34、35、36，是因为我们会觉得什么？只有管理别人快乐，所以当你到49、39的时候，在某些方面反而会比别人快。各位，你们会不会经常办活动？假如八月四号要办活动，会查查给你块钱。八月四号礼拜几？哎，八月四号礼拜几？今年的礼拜几？啊？八月四号，礼拜五，再找对不对？你们再找的这一动作，就是我刚讲的33、34、35。随便你们问我几月几号，我马上告诉你礼拜几，什么礼拜？什么礼拜呢？双子节怎么样？礼拜五，对不对？不知道该怎么问，对不对？乖乖。或者今年明年也可以。啊？什么公司啊？有个事就知道了，今天我就知道。所以我告诉各位，任何事情有没有方法？所以我开发22乘22乘多少？11乘16，11乘19，12乘18。13、17、16、15，谁说的？有秒钟帮我计时，谁有秒钟帮我计时？谁帮我计时？我一分钟让你学会，谁帮我计时？啊，你最后一组就开始，我把22乘22乘掉，我观察你就发现它有分四大区块，每一个区块都它的特性，那它的特性之间有它的特别位置，这个区块的特性是什么？各位数加起来都是10分，5分哦，为什么这么简单？答案百位数都是二，那后面的答案呢？就是各位数加起来的几？所以五五多少？
我感情两百。四六。感情是两百。三七。感情是两百。八八。感情两百。一九得九，答案是两百零。好，那小朋友会有兴趣，那就问我原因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就会告诉他们，这时候小朋友学习兴趣会不会起来？对。有没有人会觉得说校长，那其他区块呢？我现在把其他区块告诉他们，就小朋友觉得说校长，赶快把其他区块的规则跟我讲，对不对？我就跟他们讲，你们不是喜欢看柯南吗？自己动很好就行了，不要当斗士的。为什么我想得出来，你没有想出来？因为你不想去跟他想，因为你是什么版本？你今天听完，一定要变成 Vivo 版本，了解吗？因为你们头脑里面还有很多穷人思维，你离开吗？各位，我讲到现在为止，我讲的所有的东西，找到答案的材料也都在你头脑里面。了解吗？我讲到现在，打不开一个决定，材料不在头脑里面，也可以不在头脑里，都在头脑里面呢。只是你不会去思考，不会去应用而已。所以思考、应用这些就是核心能力。你培养越多，对谁越好？对自己怎么样越好？那小孩不会被你激吗？那会被你激发兴趣啊。所以小孩在课堂上自己想出来一些 idea 不错，就二十二就想学会了。我家还在搞母亲呢，他有没有成就感？他隔天再来听课，他想不想听？而且他会说他觉得二十算很快，解题的时候会更快，一算题就更快。好，主任这么样，所以在数学，在我历史、地理都会用，都可以用。所以你开始建立一个观念，你可以好好怎么样用对的方法学习。那除了数学逻辑、推广能力之外，另外的就是像那个分母跟文列，教过我们，文列教过我们一个网，他跟我们网，他每次我考试遇到我们说，说起你一分，会背背多少？到底背多少？我说我背多少？光读字我自己追的，就像你们招来的，可能准备一百篇文章试试。长恨歌、琵琶行、岳阳楼记、出师表、陈情表、欧阳锋、木水调、歌头、玉凝娇、正气歌，我准备一百篇文章做内容。你做哪一篇我就给你。哎，对了，你怎么会背这么多东西？我说我记东西的方法跟你怎么样？不一样，了解吧？所以如果小孩子知道我为什么要学，也知道我要学什么，就在这一个关卡卡住了，那我。那他也不会想学习啊，所以这个方法重要。那我们长期以来学习就是两大块，一是数学逻辑嘛，创意思考嘛。再来，你要把基本的元素在这里，材料要记嘛。我们长期以来记东西就是用毛笔，文字在记，文字是最差的记忆。各位，我们的主妇不认真，他们有记忆。有没有学习？这告诉你什么？他们的记忆模式，他们的记忆模式是什么？什么东西？图像、情境、物件、声音、连接，对不对？我们都知道这些材料，但是我们都不会去思考，这才是人类最强的记忆。我常到各级小学去演讲，看到小学贴一个标语：“白白被骂，起身踏步。”卡波打叉，起条条拍，今天我要拍拍怎么拍？就问那个校长说你在干嘛？那推动乡土语言教学，我给你写年票。他说为什么？我跟校长说我把手伸出来。他说是不是？在什么上？小时候我明白乡土语言教学。在小时候你很近。小时候我明白乡土语言教学。有没有课本？有没有课本？有没有音标？有没有老师？小时候我们讲乡土语言，都在花钱的。所以小时候我们用乡土语言课程，没有音标，没有老师，还在花钱。我们会讲，
现在小孩子会这个，有没有教？有没有老师？写下来会不会小孩子讲？会不会讲？小时候，小时候我们要不要背相对语言的单词？会不会忘记？现在小孩子会背相对语言的单词？会不会记得？拜托，我们国家成立的 AQ 学习是上次的问题。小时候我们没有字，没有音标，我们记东西怎么记？我们看到这个东西，旁边这一线，这个呢？所以我们是记东西，不是记字，是记图、声音、图像、物件、情境，这些都是工作系统。所以小时候我们用工作系统学相对语言，完全不会摧毁智力。小时候你有学相对语言感觉吗？没有。现在记起来了，而且不容易忘，对不对？对。现在我们把小孩送到学校去用什么系统学？动词系统。看字不会摧毁智力。我十年前就写过文章鼓励的，我说政府的 AOP 语言的学习智商啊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们台湾的相对语言就灭绝掉。以前我在读大学的时候，在大学里面一定要问口又回，好奇怪的，所以就会跟大家讲，现在在大学里面一定要问口又回，好厉害！他们现在会讲，因为我们的语言在教学的方式怎么样？说我们学英语是哪种系统？动词系统没关系哦，而且整个关键是把它读出来的，了解吗？所以记东西用图像，以图像为主，图像经营为主，以文字为主。比如说，民族的解读，只是我的最早先几组，九组嘛，好，再来十一组，再来十四组嘛，我们就十一组当中去拿，拿十一组。阿梅飞男，太阳，阿东子，蚊子。各位看到，为什么？看到姐姐手指伸出来啊，阿梅的布囊在计算。只要你手指伸出来，我就知道你记忆蛮好说。因为你用文字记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必须把手指伸出来。啊，伸到第六就不知道刚刚怎么讲过。我给你一个图好不好？再帮我计时一下。我给你一个图，好不好？给你一个图。你说开始，开始。在外面的说话叫什么？阿美，阿美，对不对？他是原著。他那天不做了一件衣服，不然怎么？那我在一栋部落帮隔壁照顾小孩子，背上背一个男生，太阳族身上太阳大不大？太，太阳族两个太阳，两个太，太阳族，两个太阳把它晒得有点黑的晒，在下雨，在下雨，不起下上面。喜欢吃西瓜，又喜欢扬州。怎么说？上面有个卤蛋，卤蛋是什么？卤蛋是什么？还有块排骨。做饭要不要刷牙？牙。牙没刷。刷完了要不要扫地？要不要扫？扫。好，讲完了。一分钟。我上过我的热效，说话就准确了，好吗？不记得什么，然后赶快记一下，手指不用伸出来，张明。记文章不止读啊，它还有很多意境，还有很多方式记。那我背那么多东西，有没有你背手机的电话更厉害？那我会随时拿出来，
陪他在跟周边的人的作用啊，对不对？忍耐一下，还有十三分钟。学任何东西不要重新探学，从你旧的知识体系、网络体系里面连出去。各位，你的记的东西忘记了，你的单字忘记了，朋友你忘记了，不是上见，而是你早上的信息里面被堵住了。所以，如果你每学一样新的东西，都积攒成旧些拉出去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持续在强化你的各种不同的知识体系？这就不是会日文的，不是日文的东西吗？都可。这是英文的，知道记得英文是什么？相不相信？不相不相信？十秒钟以后你们全部都会。狗有什么特性？汪汪。那英文是？这狗是什么？那狗有另外一个特性啊。要年轻狗的话，它是什么？中医的服务，所以这个什么叫什么？所以你看，知道医母，你又把医母跟医母又怎么样？怎么物理治疗？所以学东西不要怎样？十倍，所以再帮我计时一下，我叫各位五个字的字，你做开始就开始。开始，这是什么面？什么字？麻衣乌尾欧的，我的电脑看到就慢慢把这接起来。什么面？是我。啊，这是什么面？他听不懂逻辑，电脑看到就慢慢把它接起来。这是什么面？麻衣乌尾欧的，电脑看到就慢慢把它接起来。这是来了。这是什么面？那新出水做的题，电脑的话把它歪十五度，像 A B C 的，这怎么呢？它是一个很厚的，电脑的话会慢慢把它变成像一个人有两倍什么？这是面，猴子，七零五五七零一，为什么？三，五十三秒。一分钟教一个，五十个字要教五十个，五十一分钟教你几个？我还可以马上教你规矩。
学习绝对不要你浪费你仅有的网络体系，了解吗？所以我的22层、22层表示，只要你会九九乘法，你更不要两个不相乘，就不要22层。但是你所有的会议，把两个不相乘的方式也练习一下，你越练越多，你能力就越强。那我学的这些课拿来用，所以我接待很多外宾，他们会很高兴。那我人这个就会变好，我人脉越强，更简单。再来。学的东西以后，你怎么样用它？对吗？可是我们在教自己，我们根本不用，不会，英语根本不用，数学根本不用，每一门课都会怎么样？不用，是你没有教他什么就不用了。像我刚才不是用童话吗？童话本来在什么课本？啊，国语课对不对？那以前就是童话，就讲童话的诗，对不对？啊，背完诗，考试就掉了。你就把童话加一个字，童话。我们班，我们班上很多，上次有一个叫童话社，太搞笑了。童话季有没有把历史带进来？有没有把文化带进来？有没有把诗词带进来？有没有把生态旅游带进来？创造了无数的商机。各位，地理历史绝对会变口味，因为童话是五岳掉下来的。五岳学就是我们有这样早期五岳学的诗，把整个童话季包装成深化人文创意功能。大家对童话的了解会更深入。而且这个知识了解是我的知识的词汇，所以你如果是在用历史地理生态的条件创造无穷商机，全都不喜欢学。后来在里面很多的生态里面，有很多的脑洞方案做得出来，衍生更多的产品。这么一门课，教了很多。像，我在教我们，以前想到我们想法怎样？纸背对不对？纸板。教育部请我去听我老师讲，我们上国文课就好了。我给你几个选择，讲三个就好了。第一个，上国文课的时候让学生觉得在上面看课本，他会选上。我上国文课还让你觉得说学一个东西，对不对？第二，上国文课让学生觉得在上创意课程，对不对？学生觉得哇，上国文充满创意，在上国文课不会让学生觉得在上音乐课。因为都是个德林方式，它是高八度、七八度、低八度，然后去半个米，几十个音符吹奏老师很大，吹奏不好就怎么样，很难听，对不对？常用的中文字有3000个左右，比无师的音符啊多了几十倍，所以这些音符每一个字，这些文字啊每一个字都是心里的音符，只要能够好好善用这些文字的话，能够演奏出来的音乐。这几十个音符啊，大太多。像我经常接待外宾，我当校长的时候，有一次我被他长期支持，有一次我给公婆退休，然后我去支持，因为公婆很退休，他在外面当董事，他因为经营失败，他不在当公婆。退休的时候，我知道刚去教育公婆，正在董事啊。一个是喜欢喝酒，一个是喜欢喝茶。那我又知道他因为人生起起伏伏，我去支持的时候就送给他的队友，上面是一杯茶品人生，很平淡；下来一杯酒忘人间世间，简单啊，对不对？
那我们还有这个最新教授组织成的这个长青会，就在我现在几十年退下来，我们长青会，长青会，然后继续关心我们学校。那我当时我看他们要不要来支持，我也邀请我去聚会，找我去支持。他们是每年3399，什么3399？3月3号、9月9号都有聚会。第一次我当校长请我去说，吃饭也要加上计划。可是因为他们不是私人，我们像读书，在我去的时候，那一次做这个，看到我说：“哎，校长是电脑博士，不会这一套，没关系，你说照正常流程做。”我说：“这个你会不私人？”我也可以的，真的吗？你是因为我们校长叫北师，那他早就待过很长时间了。就跟他说，我给你一个上联是“北师几番春梦”，北师一段时间，那不错。下联你说“长青多少奇才”，哇，这个字这么厉害！我说我背的东西是拿来用，这是借了朱温母的形象力量。日日生杯酒满，朝朝小鼓花开，自歌自舞自开怀。且喜一句无碍，青史几番春梦，红尘多少奇才，不惜计较更安排，迎娶我今安在。谢谢大家。我非常感谢，我都请他们吃饭，我酒量还不错啊。就他们有时候回去都讲过他有酒量不错，因为是一群酒量不错的来找我吃饭，说九一校长酒量甚好，魏之校长酒量不错，就是。我比较客气，今天晚上回应兄台在说我们有点贵，又不吉祥。我说如果愿意在下，我们弄墨小弟绝对不会。一直在下酒量，当下能够告诉你，在下酒量不强，但知人间有酒，不知醉人有多少。做那么多事情，需要一直那么好的事情做的，做来也简单，只要主任够能干，校长就追绿风扇。语言可以怎么样？可以向心灵的音乐，语言能知道哪里，你的感受就怎么样，就到哪里。舒适的恋爱，对。我去年看别的老师，舒适的恋爱，可是舒适也不能意境。看到庄子的书里，他说：“无心有感，口未语，我已经有感觉了。”进而怎么说？今见世书啊，无心。就多学一些东西，对你感觉是完全不一样。我也在讲过主题，那个谈诗说词话一生，就诗词对你人生意见都很深远的影响。可是以前我们只要谈到火，就什么三条线，其他可以带给你非常多心理的想念。准不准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这句话，纸短情长，所谓近者尚有万千，只要你虽好，我等终须离。再见，颇有情。这有中间的问题。白居易为什么写琵琶行？他写琵琶行是写给谁看的？
来，金姐，你把你写给谁看？我看看，对，来，金姐，你把你写给谁看呢？你想想看，一篇文章，如果你不知道作者要写给谁看的，他的动机是什么？你要背他，他三分了，写给谁看？哎，开始看，然后写给皇上看。他为什么写给皇上看？他被贬官嘛？被贬官的话，敢不敢上书皇上说我被奴役了？他一上书越危险，对不对？所以只要透过怎么样，透过写文章从这一条转回去嘛，对。苏轼那时候差点被杀掉，也是从这一条文章嘛，对。所以第八节里面，你最记得是哪一句？你是不是没有抓到这个？相逢何必同是伤风感冒人。同是怎么样？他一定要让皇上觉得说他怎么样？他是沦落人啊。可是他是沦落人，他讲他自己有太明显了，所以他才把琵琶你怎么样拉进来啊？那在琵琶里拉进来，他把他拉进来，整篇文章的基调那是悲伤的，是欢乐的，悲伤。那人类在什么季节比较悲伤？人类在什么时候比较感伤？秋天。还有人类相处什么时候比较感伤？从古典这浔阳江头夜深，枫叶荻花啼相思。我们拿到古曲。主人下马客在船，举酒欲饮无管弦。然后醉不成欢，长江别。他为什么这样做？这个时候要想办法把琵琶给拉进来。醉不成欢，长江别。对，别时茫茫江浸月，忽闻水上琵琶声。主人忘归客不发，寻声暗问弹者谁？琵琶声停欲语迟，渔船相近邀相见。听酒回歌重拍烟，你发现你这个布局再讲几次，就他发现每一个阶段都怎么样，做得很棒啊。然后再下来两千，千夫气出来了，如挂琵琶，短轴拨弦。三两声未曾曲调，先有情，先写演绎，声声诗，四处声名不得知名。你看，他连在这里都开始在布局，说这个女孩子声名不得知名，在讲谁？低眉信手续续弹，到处心中无限思。轻柳慢雨浓雾飘，初闻弹后欲压。大弦嘈嘈如君意，小弦切切不思语。嘈嘈切切作答难。大图小图不一般，你看他怎么样，要把他的音乐能够从这里拉出来，他再拉出来，他自己，他说：“十三学得琵琶成，民主教养第一步最该有的。”好，一个，五年少年争缠头，一曲红绡不知处。他说：“曲罢长叫善才人。”他弹完这曲以后，很依旧的才子作遍大都尉，妆成也被青阳渡。他化妆完了以后，青阳渡记住他，那什么一生把他拉到哪了？拉到最后说：“商人重利，今日你执念不良，买他去，去来江口守不船，绕城一月江水寒。夜深问上人事，问题中烈红难干。”那这样子才把他拉过来。我闻琵琶不叹息。若我此语从其极，对不对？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我上这个课只要两个小时，大概学生听完有八成都记下来，而且他觉得说，他怎么这么不学？他文章不是被
个布局拉过来，然后把人的意见整个接接过来，那怎么样接呢？最后成功产生也是一个意见，对不对？然后怎么办呢？浮浑水上，琵琶声。然后没想到说主人忘归，琵琶声很迷人嘛。主人忘归，客不欢，客也不走了，对不对？那主人也不想回去了，对不对？你看他语言的用途布局，而且这些我当中你完全没有感觉到，你知道吗？他在想自己，你哎，当你在读这些人的报告的时候，参透的也是，你看他最厉害的是对金宝的思念，对。临别殷勤从寄词，词中有事两心知。七月七日，长生殿，夜半无人私语词。在天边坐，在地边回。天长地久，此恨绵绵。凡经历四段，我觉得是最厉害的，也是超级有心的。我们一般人在追求天长地久，对，他都会跟你讲到说天长地久有实际，他在讲谁？讲自己对君王的感情，了解吗？所以有时候他在布陈读这些的时候，他把意思写下来，可是他内心的心情是写在上面的。心情集很多的词也是在讲他跟君王的东西，看得懂人就知道他在怎么布局，看不懂人就觉得他很温柔，像木兰回首，那人正在。很偶然的事情，形容他自己。君王为什么在这边呢？因为古代的臣子不会把君王当成男性嘛，他是一个怎么样的女性 ？OK。不要再做豆腐了，我们要做芋头了。我们谢谢庄校长，感谢。